很累了，我可以下班了吗？下班了，下班了。好，那个接下来这一首，因为我师父今天有在这边啊，我先点一首寄情好不好？不在歌单，没有歌，不在歌单里面，对不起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？那个因为最近呢，很多人失恋，所以呢，我们看 B C 啊，失恋阵线联盟，哎，失恋的举手一下，有没有失恋的？没有啊，幸福的你们呢、啊？男生跟男生跳有点奇怪了哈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需要那个 dancer 六位，好不好？来，六位请上台，好不好？有吗？没有吗？没有 dancer 啊？有啊，我20块刚刚有发呢。太可能太少了，刚刚已经跳完了。那就上来了。有呢。给我们 dancer 一号，来吧。请你。这个组合呢，尤其是那个舞喜哈。那个外面那个绿茶先给我一杯好不好？谢谢。
最后呢，那个刚刚那个 dancer 哦都不会跳，但是呢，他们最后呢，哎，谢谢。为什么他要踩脚，你知道吗？那个是原住民的倒酒的方式哦，就是你给我喝光，喝不光你试试看。好，你们刚刚有来跳舞哦，啊，你们听不懂啊，没关系啦，反正我也不会讲英文。真的哈，寿星，谢谢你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就为大家带来那个我今天的最后一首 ，Go Go Go。哎、欸，会劈腿的麻烦一下哈，维安。我知道你会劈腿，等一下过来。
谢习武。那他刚刚唱的最后一首歌，其实是我们原住算是原住民的舞曲，就是如果说像传统的婚礼啊，大家喝完酒之后呢，大家就会围成一圈，然后就开始唱歌，然后大家就开始跳舞这样子，可能会跳到天荒地老这样。好，那非常谢谢大家今天的参与，再次介绍一下乐手，今天他是吉他手阿辉。然后今天临时差不多四点钟被敲过来表演，他刚刚的歌他完全都不知道。然后 keyboard 手杰任老师，他是我们铁花生的音乐总监。然后再来就是台东第一名的鼓手达海，同时呢他的烤肉也非常的好吃。那我们就先请乐手可以下去休息喝个水。那接下来呢最后一首歌我们呢要带来是台东在地的舞曲，算是一个排舞啦，就是可能各个部落都对这首歌非常的熟悉。那我要先再次邀请我们今天非常辛苦的舞群们，舞群老师，来来来，好，这首歌希望大家也可以一起学。那下次来台东或者是七月开始呢，就是各个部落阿美族的丰年祭了，所以大家如果说呢来台东呢，就可以来参加丰年祭之外呢，也可以学习这首歌，它叫做阿美恰恰。好，掌声鼓励。截取了很多不一样的部分拿出来跳，应该是这样讲。那其实这些动作真的很简单，然后大家可以试着就站起来跟我们一起跳，这样。开车，然后男朋友女朋友不要带错咯，拜拜，下课。